这节课我们介绍马、鸟、鸟、子的写法，重点注意竖、横折、钩它的写法和形态。下面看马的写法。横折竖呢分两笔写，先看横，向右落笔，向右下方顿笔，迅速的向右上方出尖儿，然后提笔，向右转笔，然后再向右下方落笔，向下写，越来越细，然后引笔向左，带有点弯度写这一竖，向右下方落笔，向右下方运笔，然后再向左运笔，末端提笔，再重新的向右下方落笔，向右上方运笔，这要细。所以这点是不提笔了，转向右下方一顿，这一顿是吧？不提笔，然后再向下，开始往左下方运笔，这顿，笔肚先走，带出笔尖儿，然后引笔从这个方向来，顺势向右下方顿笔，压住笔，向左上方运笔，像写挑一样出尖儿。这是马的写法。下面看鸟的写法。向下落笔，向右下方顿笔，压住笔，向左下方推出尖来，然后向下落笔，向右下方运笔，有点弯度的向下运笔，然后写右上方这个横折竖，向右下方落笔，向右上方运笔，到末端转笔向右下方，再向左下方运笔，一勾，顺势写这一点儿，轻轻落笔往下一按就可以了。点儿写完之后，再向下边写这个横折竖钩，横折竖钩，向右下方落笔，向右上方运笔，这一定要细。转笔下来，不顿笔，也不要加粗，转向左下方运笔时逐渐加粗，向上推出钩来，然后写最后这一横，向右落笔，向右下方顿笔，压住笔，向右上方运笔，要快出劲儿。这是鸟的写法。下面看了的写法。了呢，重点是要注意这个弯钩，它的弧度。左边这挑的写法是先向右落笔，然后向右下方运笔，压住笔，向右上方挑出去，出尖儿，然后顺势向右落笔，向右下方顿笔，向左推笔，再向左下方出尖儿，上边这两笔，然后中间的弯钩注意，向下落笔，向右下方运笔，然后向下运笔，注意它的弧度。到了末端要顿笔，看笔肚先走，带出笔尖来。这是了，注意它的起笔和收笔都在中间的垂直线上。下面看子，在了的竖钩上呢加一横就是子。子的写法，左边向右上方运笔，向右下方顿笔，然后提起笔来，
在下边这个位置上再横向落笔，再挑出去，顺势的向右落笔，向右下方顿笔，向左推，推出尖来，然后写竖钩，向左下方落笔，弯向右下方运笔，然后再向下，注意它的弯度，运笔到末端，顿笔，推笔肚，出尖儿，引笔向上，横向落笔，向右下方顿笔，向右上方运笔，穿过树枝后横向运笔，比例逐渐加重，向右下方顿笔，末端轻轻的再往右下方一移动就行了。这是马、鸟、了、子的写法。